什么？2个人用新币1K 卡达20，你愿意吗？一起开箱吧。先来 check in， 基本上都不需要排队。准备登记。位子很长，先来看看是2、2、2的排列。settle down， 空姐就送上香槟。再来看看有作业包、湿纸巾、枕头、很 fluffy。抱枕、被单。来看看男生的过夜包有什么？是 Dirtic 联名款 ，lotion、face mist、lip balm。再来看看女生的过夜包有什么？香水、袜子、infused facial water、body lotion、lip balm。就是这些啦。空姐又来送上绿色阿拉伯咖啡。还有蜜枣，我们先干一杯了。再来看看座位，168厘米的我还有很多空间。还有这一包是，来跟大家一起开箱，有鞋子、睡裤，还有睡衣。好吧，我们先下线了，好好享受这趟旅程。下一期再带大家看看这趟飞机吃什么好吃的。